四季常有花开，但春天最为繁盛。朱熹在春日里说：“等闲识得东风面，万紫千红总是春。”一年有12月，月月有花神。花与风之间有一个古老的约定，即花信风。风有信，花不误。自小寒开始，每5天应期而来的风，吹开一种花，跟随节气的号令，次第开放。花开未觉岁月深，节来春色到眼前。行走于天地间的我们，在节气不舍昼夜的流逝中，看花树满枝，看花飞花谢。3月，南宁春光无限，山与湖一色，草与木同春，所有的美好都在悄然发生。